老大，你今天好帅呀！老大，你什么时候带我们跑山呀？好崇拜老大，真的好崇拜。哟，你迟到了一分钟啊？怎么着？就昨晚那点运动量，你就扛不住了？是不是得再让我多训练训练你一下？什么时候轮到你跟我谈条件了啊？不过如果你真的想知道也行，来。赛一圈，把车借你。选一辆，你小子要是敢把我车撞坏了，头他妈都给你三飞啊！少他妈废话，快把头盔戴好，安全第一，我的车可从来没输过，你没问题的。不错嘛，还是和以前一样。我是答应过说要告诉你，但我没有说现在就告诉你。要不，你跟我去一个地儿吧。
那上车吧。该怎么做你不会不知道吧？不够刺激的话还玩什么呢？还是你想让我像以前那样对你啊？走。扒好我的腰，再扭扭捏捏的我踢死。不信吗？只有一个观众。当然了，只是现在的老板已经不是当初那个老板，而现在的乐队也不是当初那个乐队了。来一杯。那时候你跟我东拼西凑买了一堆二手设备，哪能想到演出第一天就那个破吉他的弦就断了。不管那个事有多难，我们都在一起。有钱了就买买酒喝，没钱了就喝喝西北风。朋友都在，没烦恼，也不用想明天。你是长大了，你抛下我，抛下乐队去追求你的梦想，这就是你所谓的长大了。算了，都过去了，你不用说了。其实你不在也挺好的，因为我妈妈一直跟我说，成长是没有偏旁部首的。我知道，戒指嘛，对吧？怎么绕来绕去又绕回来了呢？强子。你现在怎么了？我看看，好像没怎么样嘛。怎么，又爽到你了？你丢了个戒指，就要全世界陪你一起找。但是我猜，你丢的何止是一个戒指，对吗？有些东西啊，你以为是你丢了，其实是你把它藏起来了。但至于藏在哪儿嘛，只有拥有钥匙的人才能找到。不是吗？你是拒绝我吗？但是你的身体好像已经给出了答案啊。怎么？你现在这么容易就……以前的回忆是不是都回来了？哈，过分！你现在是搞不清楚你自己位置了是吧？你以前可不是这样说的。以前的你跟现在的你，于我而言，都只是一只可爱的小狗。哎呀，嘴巴上一直在说放开，但是身体一点挣脱的意思都没有呢。你真是一点儿都没变啊。
你觉得你配这样命令我吗？错在哪儿了？你终于知道承认错误了。那我们重新开始好吗？不好吗？即便能跟以前一样，我们一直能体会那种快乐，你也不愿意吗？你让我忘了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那么多事情，在那段时间里面陪伴彼此的只有你和我，而现在你轻飘飘的一句让我忘了，你觉得你能抹平我那些记忆吗？你说的对，我们都长大了，只有沉溺在从前旧梦中的人才是最难清醒的。啊，你又醒了？真的吗？我们真的可以一直像以前那样吗？炫耀，对吗？你要有家了，我们不一样了，我们不是一路人了，挺好。朋友也会有走散的一天嘛。可是你何必又在临门一脚的时候再伤我一下呢？我们之间的关系，只有我们最清楚，不是吗？别碰我！明明我为你做了那么多，可是你……对不起。算了，你别再对我说这三个字了。就算是你对不起我，但是那些老朋友呢？昨天晚上不是你自己说的，今天要让大家再回来，重组四壮乐队，我们再最后疯狂一次，为我们的青春画上句号的吗？强子，你不要告诉我，连昨天晚上自己说什么你都不记得了。哈，强子，没想到那么多年了，每到这种关键时刻你还是这么窝囊，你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看不起你，我从第一次认识你一直到现在，我有一丁点看不起你吗？
从一开始你说要组建乐队，我陪你打拼，一直到你离开我们，你现在说我看不起你，那你是什么意思？所以说你现在还不明白，你现在还是只想着你自己。你只要陪我做两件事，我就告诉你。喝一杯，能让精神放松一点。不花钱，我请。江总是我们的股东，也是老客户了。强子，过来一下。怎么，不敢了？这可是以前我们特别喜欢玩的游戏。你不会连这都忘了吧？还是说这些年你怂了，所以想选择做一个好人，连这都不敢了？嗯？这可是你最喜欢的哦。回忆一下过去嘛，当年乐队你就是吉他手，今天只需要完整的弹首曲子就可以了。稍微有点不同的就是，你需要把这个放在身上。这就对了嘛，放心，很轻的。准备好了吗？游戏可要开始喽。啊，辛苦了。嗯，怎么不散呢？
看来你没有忘了当年我们那些日子，能顺利把这首歌弹下来，真挺不容易的。怎么样，找回点感觉没有？对于重新组建乐队这件事儿，你是怎么想的？喂，给我打岔，你赶紧好好给我回答我的问题。没想到你是那么不念旧的一个人，本来我还想你呢。那我说的，做两杯。强子，你真的愿意陪我做那件事吗？即便现在我都没有告诉你那是一件什么事。你在看什么呢？当然，马上就可以了。还记得吗，强子？我们当年约定，要喝最烈的酒，做最好的歌，过最热烈的人生。只是我们当年胆子都太小了，直到今天，我才敢迈出这一步。这个酒，在西班牙有个名字，叫再见，就是和今天再见的意思。强子，再陪我疯一次吧。当然，怎么，你不敢吗？说到做到。干杯。以前不管你喝不喝酒，都是最出色的那一个。怎么，你不想过最热烈的人生了？还是说想要戒烟戒酒戒骄戒躁，当一个好男人，跟自己的女朋友幸福永久啊？我折腾你，明明就是你来找我的。而且要怪只能怪在你那个女朋友头上，她不知道怎么照顾好你。好了，我跟你开玩笑的，你女朋友如果不好的话，怎么可能把你留在身边啊？我怎么会怪你酒呢？哎，你没发现这个酒有点太甜了吗？假的，是乳酸菌。不过也好，也算是帮我了却了一个心愿了。这就吓死了，你个胆小鬼。哟，都在呢。强子，你小子真回来了哈。你看你一招呼，大家就都回来了。
怎么样，强子？这两年过得不错吧？感情生活呢？比如……行了啊，好不容易聚齐一回，就别说那些没用的。来，咱喝一个，来，来干杯！干杯！嘛呢，强子？养鱼啊？是啊，这你就不讲究了啊！好了好了，你们现在别为难他了。现在的强子啊，可是戒烟戒酒戒骄戒躁的居家好男人。哈，行。这样吧，不为难你了，玩我们大学一直玩的那个游戏。那个游戏？哦，好，我喜欢。那强子，从了吧，谁让你现在不能喝酒呢，对不对？老规矩，输了喝酒讲秘密，赢了的话就不用说了。来吧，强子，今天你要跟我们说什么故事呢？你小子，我当时就觉得你不对劲。其实啊，这都不叫事儿啊，况且啊，咱们那几年玩的不挺好的吗？对不对？虽然你是骗人的强子，但是也辛苦你了。今天我们难得聚一次，我们再重新演奏一次，说不定就是我们在一起最后一次演出了啊！来吧，好，来吧。你小子不是想证明自己吗？今天就让我们看一下四壮最强吉他手的水平，好吗？来吧。哇塞，太爽了！我好久没这么开心过了。哎，这样，咱俩出去呼吸一下新鲜空气啊。咱一会儿回来啊，接着喝啊，别跑。走了，不让电灯泡了。走。强子，又只剩我们两个人了。不要说，用身体证明给我看。Thank you.